大家好，咱们这一堂课呢，教大家这个样条曲线工具的使用。快捷键呢是 SPL， 这个快捷呢大家需要记下来啊。而且呢，这个样条曲线呢，在我们绘图的过程中呢，也是属于呢非常常见的一个工具。那首先我们打开 CAD 给大家看一下啊，样条曲线的这个图标呢，在我们这个左边这个位置啊。一条这样一个 N 形状的这样一个小图标啊，然后我们创建样条曲线的话啊，既可以点咱们这个图标进行创建，也可以呢通过输入 SPL 快捷键呢进行创建。首先呢，我们点一下小图标，然后呢，在屏幕当中呢去绘制一个这种样条曲线啊，大家看一下，老师画的这个样条曲线呢，到底是一条什么样的线型呢？其实啊，它是属于呢一条没有特殊的这样一些什么呢？规则的一条曲线啊，没有特殊规则的一条曲线啊，它属于呢曲线啊，它属于曲线。在创建的过程中啊，大家看一下，老师把这个鼠标呢放在图标下啊，放到我们这个图标的位置，这里呢会有这个样条曲线的这个创建啊，它是通过了什么呢？指定的这样一些点啊，比如说我们在这里指定了一个点，在这里指定了一个点，在这里指定了一个点，对吧？指定了几个不同的点，然后呢，指定点出来之后呢，它会把这些点啊自动给它呢平滑掉啊，给它平滑掉，是不是？把我们指定的这些点呢自动平滑掉，然后呢，创建了一条这样的曲线出来。而这种曲线的话啊，它的状态的话呢是有两个方式可以控制的啊。样的曲线使用的是一种什么呢？拟合点或者说控制点进行定义啊。拟合点的话呢，其实就相当于我们第一个品种啊，就是咱们有这种蓝色的点，刚好呢在我们这个曲线上进行控制的。还有一种呢是控制点进行控制的啊。控制点的话呢，就是说它会有一条参照的这种虚线，可以拉动它的这个造型啊。我们给大家演示一下啊，比如说这个拟合点，对吧？你看你点的时候的话呢，是不是拉这个点的时候呢，这个曲线呢就会变化？是不是拉到哪里的话呢，它这个点它这个曲线呢都是跟着咱们这个点跑的，看到没有？而我们这样一个控制点啊，大家看到没有？这是拟合点，这是控制点。我们点到这个控制点，这个时候的话呢，它就会跳出这样一个类似这样一个什么呢？延伸的一个虚线出来了。那我们拉这个点的时候，大家看啊，是不是？它就会有这样一个控制方式了。它也是方便我们在做一些特殊形状啊、特殊需求的时候，可以通过咱们这个拉点的形式去画造型。可以通过这个拉点的形式去画造型，对吧？这个呢就是我们的样条曲线啊。咱们这种样条曲线，大家记住啊。那大家看到这里呢，它好像是一段圆弧啊。那我们这个圆弧可以去测量它这个半径吗？大家记住啊，这个呢不是真正的这种具有规律的圆弧啊。你去测量它的半径呢是测不了的。样条曲线呢是没有半径的。它是测不了半径的，哪怕它长得特别像一个圆弧啊，它也没有半径，所以说它是测不了半径的啊。这是第一个点。第二个点的话呢，咱们这个样条曲线啊，当它在做偏移的时候，对吧？比如说我们给它看一下，使用 O 对咱们这个样条曲线来偏移一个数字100，会发生什么情况呢？大家会发现啊，它这个样条曲线呢，沿着咱们这个曲线往下方偏移了100，这里原本是一个弧角的，偏移下来的话呢，它变成直角了啊。那是什么原因呢？因为它往下偏移的话呢，它已经没有足够这个间距呢给它走了，所以说呢，它就直接呢变成了这样一个角了啊。同时的话呢，咱们偏移下来下面这一条直线啊，它会变得非常多的这种点出来。它会变很多很多的这样一个点出来。为什么它会变这么多点出来呢？因为样条曲线啊，当它偏移之后，它每一个小小的一个局部，一段一段这种局部，全部都会增加咱们这样一个点出来。
而且呢，当它这里无法进行这个偏移的时候，它会把它呢自动断成两节，看到没有？自动断成两节，这里是断开的，原本呢它应该是属于一节的，对吧？这个是它在操作偏移的过程中的一个特点。就偏移下来的话呢，它会增加咱们这个曲线的这个点的这个数量，它就是会增加的啊。但是呢，它依然还是一条样条曲线，它依然呢可以调它这个闭合啊，调它这个控制点、拟合点和控制点，对吧？但是呢，它一调的话呢，它就单独能变成两条了啊，它会自动断掉的啊。这是样条曲线在偏移的过程中的一些特点啊。那么样条曲线的话，其实是我们在工作绘图的过程中啊，可能是画一些这种异形的啊这样一些造型啊，或者说没有规律的一些曲线造型的时候啊，是可以用到咱们这个样条曲线功能的。所以说呢，这个功能啊，大家呢要记得啊，要认识，对吧？怎么样去画啊？那我们能不能画一些具有特殊长度的一条样条曲线呢？那没有这个功能的啊。基本上我们在画样条曲线的时候呢，都是属于呢直接在屏幕当中呢去选取的，然后呢它自动呢把这个选取点啊进行了这样一些相应的平滑处理啊。所以说呢，样条曲线是画一些没有特别固定的这样一些规律的这样一些图形所设定的一个工具。好吧，我们今天呢就教了大家这样一个功能。